我在外网看到了妻子的小号，他在玩一个奇怪的游戏。挑战1，踢他一脚，已完成。挑战2，拔掉他3根头发，已完成。挑战3，打他一拳，已完成。挑战51，和另一个异性接吻，已完成。看到最后，我一身冷汗。挑战100，杀了他，待完成。搜了很久才知道，这是外网非常流行的黑暗游戏，毁灭另一半的100个挑战。这个挑战的脑回路十分奇葩，他倡导爱别人不如爱自己，因为要爱自己，所以要完成100个伤害爱人的挑战。循序渐进，难度越来越大。第30个挑战开始见血，第50个挑战开始出轨，第80个挑战开始变态。很难想象一个正常人是如何构思出这100个挑战项目的，伦理、道德、法律乃至人性都被踩在地上摩擦。我也没有心思去想象创作的过程，妻子的挑战已经完成到大后期。像是为了证明自己挑战的真实，许多挑战下面还附上了照片或视频。他在挑战51和另一个男人接了吻，虽然照片上打了码，但露出了他的嘴唇和舌头。挑战52，对另一个异性说你不爱他，完成。挑战53，对另一个异性说出他羞耻的隐私，完成。挑战54，对另一个异性发出性暗示，完成。这3个挑战用的是同一段视频，画面很黑，但能看出在一辆车里，副驾上躺着一个男人，他在他耳边说，我根本不爱他，我不可能跟他那样的人结婚，想想我就恶心。你知道吗？他根本不像个男人，他就是个禽兽。对了，我新买了丝袜，好看吗？你想看，就让你看个够。妻子的声音娇媚风情，我从未听过她这么说话。她把她最像女人的一面给了外面的人。我攥紧了拳头，脑子懵懵的，全身的血液像走错了血管，在体内横冲直撞。我拼命对自己说要冷静，但眼睛和手指控制不住，继续往下翻页。挑战55，主动贴在另一个异性身上，已完成。挑战56，对另一个异性展示你最性感的内衣，已完成。挑战60，告诉另一个异性你喜欢的姿势，已完成。挑战70，和另一个异性牵手走在闹市街头，已完成。挑战80，和另一个异性共度一晚，但什么都不要发生，已完成。挑战90，和另一个异性发生肉体关系，待完成。突然，页面自动刷新了一下。挑战90，和另一个异性发生肉体关系，已完成。就在昨天，妻子说她要去外省出差，1小时前我们还通过电话。她说，老公，我刚到酒店办好入住，好累哦，晚上想早点睡，今晚就委屈我一个人睡了。他不委屈，他应该很满足吧。下面的照片里有昏暗的灯光，有酒店的大床，他性感的浴袍，身后是一个熟睡的男人。照片中的他虽然没有露脸，但我100%确定是他。之前的声音是他，现在的照片也是他。沈西，我结婚3年的老婆。我当即掏出手机准备给他打电话，按下拨通的最后一刻又停下了手指。我强忍着怒火冲到卫生间打开冷水，用刺骨的寒冷抵消全身的冲动。沈西背叛我，不能说是意外。他是校花，是文艺标兵。他在大学的几年里，每天校外都停着各种跑车豪车，每天都有几百朵玫瑰花送到寝室。他走到哪都有慕名来一睹芳容的男生。他嫁给我只是巧合。他父母经济犯罪入狱，围在他身边的富二代们顿时作鸟兽散，消失得无影无踪。在他最孤立无援的时候，我出现了，给他支持，给他安慰，让他回到正常的生活。感情应该是有的，爱情不敢说。回到电脑前，我浑身冻得发抖，一碰鼠标，帖子往后翻到了底。挑战100，杀了他，待完成。我仔细翻完所有挑战内容，天都亮了。这个挑战不是反人性，就是反人命。因为过于阴暗，许多大平台已经封禁了这个游戏，只有一些小网站还默许以博取一些流量。沈西悄无声息完成了90次挑战，我竟然毫无察觉。我被深爱的女人玩弄、伤害，当众表演对我的羞辱，我却不知道她为什么要这么做，更不知道她要做到什么程度。但我知道她刚刚和别人上了床。这份感情虽然没有挽回的可能，但有必要了解清楚。我尝试用英文给他的帖子留了条评论，令人惊叹。5年来，我从未在论坛看到如此精彩的挑战过程，请你继续，我保证我会是你忠实的粉丝，我在加勒比海岸为你歌唱。我是5年前注册的账号，但只是为了查找资料，所以我从没有发过任何内容，没有头像，连名字都是系统随机的数字。换了身衣服回来，沈西居然回复了我，谢谢，我会继续，我会挑战到100。我眼前一黑，挑战100是要我的命。我定了定神，立刻回应了沈西。我的天哪，你和我说话了，我太激动了，这表示你是一个真实的人。我现在正式宣布，你是我的偶像，我对你的故事非常感兴趣。如果你对我的故事感兴趣，有机会再告诉你。现在我要去工作了，祝你好运。太好了，请记得在地球彼岸有一位您的忠实听众，如您所见，我从未在论坛上拥有一个名字，那么现在我宣布，我将改名为 Love Cat K， 祝您工作顺利。
沈西曾养过一只猫叫 KK，KK 去世后，沈西把他所有的网名都改成了 Cat King Heaven。敲完这条回复，手机震了一下，沈西给我发了一段语音：老公，我出门去工作了，你想我了吗？我想你，睡醒给我发消息呀，等我回去亲亲。和沈西结婚后，她一直都是这么温顺柔弱，像个小女生。要不是意外撞见她的黑暗游戏，我真的会死心塌地爱她一辈子。我躺到床上，露出半个头，打了个视频过去，沈西很快就接了。老公，这么早就醒了？我佯装睡眼朦胧，嘟哝着说，没有你，我连睡觉都费劲。沈西特别开心的笑了，就会说好听的，乖乖等我，我2、3天就回去了。好，我听老婆的。挂断视频，我翻出了婚前协议。这份协议是沈西起草并强行要求签的。我把协议给公司法务总监老 Jack 看时，他说从没见过婚前协议这么写。协议约定双方婚前的财产归个人所有，婚后各自的收入也归各自所有。换句话说，我们结了婚也和没结一样，各挣各的，各花各的，连债务都各自承担。如果这协议是我写的还说得过去，但沈西父母入狱后，沈家债台高筑，这份协议对他一点好处都没有。但他就是非要签不可，不签就不结婚。当时我还有一点感动，觉得他经过重大变故之后，格局升华了许多。我想不通，于是叫老 Jack 来见面。老 Jack 全程参与了我结婚的过程，对我家里的关系情况最清楚。听完我询问离婚，他意味深长地说，你的婚前协议我看过，如果你强行离婚，沈西只能带走他自己的收入，其他什么都带不走。你替他偿还的所有债务，他一样要还给你。那如果我死了呢？那就不关协议的事了，那是遗产的事，你父母不在了，你们也还没有孩子，妻子是唯一法定继承人。我想过这一点，但如果为了谋夺我的家产，何必又要做前面那99个挑战呢？见我呆滞不语，老 Jack 也皱起眉头，齐总，嫂子人漂亮，心地又好，每次到公司都给员工带小礼物，群众口碑不一般呐，您还是慎重考虑。我缓过神，骂道，你个老东西是觉得我外头有人了？老 Jack 连连摆手，那怎么会？我只是羡慕家家有本难念的经，理解万岁。你路子也找个干净点的手段查一查沈西认识我之前有没有一个出国了的朋友，男的。有啊，叫张伟坤，我之前给你汇报过呀，你还说哦知道了。我怎么一点也不记得？当时你正要去试婚纱，压根不想理我吧？我想起来了，沈西催我去订婚纱，刚巧老 Jack 来给我做婚前最后一次汇报，我着急和沈西结婚，完全没在意老 Jack 说了什么。人果然只会听见自己想听见的东西。这个张伟坤是什么情况？我想想，老 Jack 深吸一口气，张伟坤是嫂子的青梅竹马，应该也是初恋，没上国内的大学，去国外上了几年。后来嫂子家出事了，他也没回来，又多读了2年。原来如此，在沈西最需要依靠的时候，他硬是在国外拖着不回来。沈西嫁给了我，他才匆匆来迟，背地里给我戴帽子。查查这个张伟坤家的生意，我记得他家是做医疗方面的，我再去查查。送走老 Jack， 我回到家睡了一觉，在睁眼时已是下午5点。沈西瞪大了眼睛，在床边对着我笑。你怎么回来了？我惊问。我想你啊，就回来了。怎么了？是不是想趁我不在，带谁回来住啊？瞎说，饿了吧？我去做东西吃。不饿，工作提前完成了，我就回来了。你看你大白天睡觉，还流一下8口水，脏不脏？沈西掏出面巾纸给我擦了擦嘴角，拿起放在一边的手机。你是不是不舒服啊？睡到现在？就是想躺一会儿，没想到睡着了。我翻身下床，沈西的行李箱还在门口，看来是刚刚才回来。我带了那边最好吃的烤鸭和小笼包，热一下就能吃了。我去发文件就来热。沈西进了房间，我悄悄进了书房，打开论坛。不一会儿，他又更新了帖子。挑战91，让另一半触碰沾有你和另一位异性体液的东西，完成。我的胃开始翻滚。沈西还发了张面巾纸的照片，一看就是用过的，纸上还有2块湿的粘稠液体。联想起他刚刚给我擦嘴，我差点一口胃酸吐出来。老公，我热菜了。沈西在外面喊着。我忍着翻江倒海的未关掉电脑，出来说不了，公司还有事要去一趟，你先吃吧。沈西扑过来抱住我，老公，早点回来，我还有礼物给你呢。我带着电脑开车到公司，继续打开论坛。沈西的持续挑战吸引了越来越多的用户，仅仅更新了几十分钟就获得了上百条追捧，各种语言，各种文字。看了一会儿，沈西正在回复中文和英文的评论，因为他对我非常残暴，他折磨我，虐待我的神经。他要求我必须跪下和他说话，否则就会对我进行殴打。他用裸照威胁我，强迫我顺从他的命令。也有人表示了质疑，我仔细看完了你所有挑战，我感到你在说谎。你可以出现在他身后，拔下他的头发，也可以在他熟睡时出现在他身旁。如果真如你所说他是个恶魔，他应该囚禁你，而不应该对你如此信任。类似的质疑很快就被删除了。我耐着性子等到了7点多钟，这在加勒比海是早上8点。早上好 Cat King Heaven， 看到你的更新我非常兴奋，这朝你的目标又前进了一步。我特别想知道，
你打算如何完成挑战100呢？这在你的国家不会坐牢吗？很快沈西回复说，我这里是晚上好，关于挑战100，我有一个非常好的办法，能让他死亡，但不关我的事，请期待我的挑战更新。沈西的英文是真的好，我反复确认了半天才相信他没有打错字，他一定要杀了我。晚上9点，老 Jack 终于给我回几条消息。张伟坤家做医疗器械生意，收入一直不错，前2年因为做口罩还大发了一笔。他爹眼光精准，在高峰期把整个企业和工厂都卖了，高位套现了几个亿。有钱了之后，张家投资了几家企业，有房地产，有互联网，反正什么火就投什么。一开始还行，这2年大势不好，除了一家做信息服务的公司还能经营，其他都亏得不行。而这家信息服务公司最大的客户就是咱们公司。就在不久前，张伟坤的爹体检结果不好，好久没露面了，估计得了什么难缠的病。目前查到这些消息，有进展我随时汇报。我看看屏幕，沈西即将进行的挑战是挑战92，在一件礼物上刻上代表你和另一个异性的符号，送给他，让他说喜欢。难怪说有礼物送我。我回到家，沈西正在客厅看电视。老公辛苦啦，快来坐下，我送你个礼物。沈西拉着我坐在餐桌上，自己坐在我对面，拿出一个礼盒。当当当当，我打开礼盒，里面是一块手表。为什么要送我手表？又不是什么特殊日子。因为你给了我幸福的时间，我想和你长长久久，而且这次业务我可以挣一笔钱，就可以早点还清欠你的债。送个礼物给我的债主，很奇怪吗？手表背面刻着一行字 Sun Zephyr， 这是什么意思？你和我呀。沈西指着单词说，你是我的太阳，明亮温暖，所以你是 Sun， 而我呢是你的微风，轻轻吹拂在你身边，想我时我无处不在，不想我时我就不在，所以我是 Zephyr。 这么生僻的单词，亏他能琢磨得出来，这分明就是沈和章的首字母。喜欢吗？沈西瞪大了眼睛看着我，充满期待。喜欢。我点点头，摸了摸他的鼻子，你送什么我都喜欢。真想扇自己，仿佛大声宣告我喜欢头上的帽子。喜欢就好啦，我去房间里看剧了，你玩会游戏吧。沈西蹦蹦跳跳去了房间，很快帖子就有了更新。挑战92，在一件礼物上刻上代表你和另一个异性的符号，送给他，让他说喜欢，完成。这条帖子没有照片和视频，也许是刚刚的场合没有拍照的机会。不到24小时，沈西已经连更了3次挑战，留给我的时间不多了，而且剩余的每一项挑战都令人发指。挑战93，和另一个异性一起出现在他面前。挑战94，与另一个异性陪他一起吃晚餐。挑战95，让他为你和另一个异性花一笔不菲的钱。挑战96，在他面前向另一个异性求爱。挑战97，让他受到一次重伤。挑战98，让他永无翻身之日。挑战99，让他知道这一切。关掉手机，我预感自己的时间不多了，但毫无理由的离婚，既被动，隐患又大。就像老扎克说的，沈西群众口碑很好，连他都觉得是我有问题。做生意我行，但眼下明知枕边人要杀我，我却不知所措。恍惚间，一缕发香浮在脸上，沈西贴在我面前看着我。老公，我有件事想和你汇报。什么？先说好你不要生气。你是我宝，怎么会生气呢？嘿嘿。沈西坐在我身边，挽着我。我小时候有个邻居，姓张，张叔叔有个儿子，我们算是一起长大的。后来他出国了，前阵子张叔说他回来了，想找点事情干，托我问问你有没有什么合作的机会。他家以前是做医疗器械的，后来不做了，所以也没工作留给他儿子。那你带他来见一面吧。啊，我带他来？沈西不可置信，也许是不相信我这么直接，可是你都没问，是你初恋对吧？沈西脸红了。没关系，我爱你，也相信你。我正好有几批新业务，可以先聊聊，在一起吃个饭，让他看看你嫁得很好，就不会再惦记你了。讨厌。沈西眨眨眼，谢谢老公。你去把地下室那瓶存了10年的红酒拿出来，回头送给他，免得人说我小气。啊，那瓶值20万呢。为了你，值。哦，我去洗澡。沈西亲了我一口，蹦蹦跳跳去浴室了。见面、吃饭、为他花钱，又是一次连更3条的机会，他不可能不开心。我谎称要工作，在书房待到半夜，进卧室时，沈西已经睡着了。睡着的他如同天使，他的头发，他的肌肤，他的容颜和身体，无处不美丽。我合衣躺在他身边，闭上眼，这2天的遭遇宛如隔世。我想睡去，但总是惊醒，我总觉得身边有个人影从枕头下掏出一把刀朝我挥来。朦胧中，我打定了主意，赶在没死之前离婚，用钱换他终止挑战，如果他不同意，就跟他摊牌。在此之前，我要先拿到足够谈判的东西。天微微亮，我又从床上爬了起来，登上论坛给他发站内私信。我几乎1天什么都没做，一直在等待你的更新。昨天我父亲要我出海捕鱼，但到了海上就会失去网络，我第一次拒绝了他。我不是个好儿子对吗？刚刚救援队来找我
说我父亲的船失去了联络，他们正准备出发去寻找，我很担心，可是我什么都做不了，我应该陪他一起出海的，我真是该死。此时此刻，只有你还在支持着我，没有倒下。可是你在哪？你是谁？为何你如此迷人？天哪，太折磨我了。我的朋友告诉我，我可以上你们国家的网络找你，可是我完全不懂中文，我只好搜索你的名字。我找到了这些照片，请问这是你吗？如果是的话，你太美了，你是这个世界上最美的天使。我从沈西公开的微博上找了一些照片，基本是出去玩时的街拍。只要他回复说是，帖子的主人就可以锁定在他身上了。即便外网不能当作犯罪证据，也足以让他社死。我再次回到床上，沈西搂了过来。他睡觉时经常这样，时不时就粘到我身上，或者把我挤到床沿，就像猫对信任的人撒娇。起床后，我对他说晚上直接去餐厅，有事就边吃边聊，省得去公司还得安排接待。沈西很痛快就答应了，因为挑战并不要求去公司。这一天我无心工作，老是走神，开会总是说错话。老扎克知道我心猿意马，强行拉着我去楼顶吹风。我决定了，我说离婚，真实原因我不能告诉你，告诉你你也不会相信的，结婚是你办的，离婚还得你来。老扎克阴着脸说，我们搞法律的只相信事实，如果那个人比嫂子更好，我理解，如果那个不如嫂子，我也理解。男人嘛，谁还没个白月光的病？我心里暗骂你理解个屁，你理解自己即将面对重伤和去世是一种什么心情吗？你理解就好。我说我会先和他谈一轮，如果谈得好，你就走个流程，如果谈不好，还得你拿着协议再去谈。明白？你是领导。另外，我想了解一下监听监控，劝你不要动用这些手段打听嫂子隐私，真听到什么你自己难受，还犯法，得不偿失。反正结果都一样，知道那么多干什么？我一想也对，绿帽子已经戴那么久了，全球人民也都目睹了这一精彩过程，我还要亲眼见证一下沈西和张伟坤水乳交融干嘛？沈西捅我捅的还不够，我还得自己捅自己几下才过瘾吗？我相信嫂子不是那种人，你不能对她用这种方法，而且一旦暴露，对你很不利。我不管，今天晚上我在餐厅和他们俩，我说到他们俩3个字时，总觉得格外别扭。吃晚饭，你在旁边躲着，结束后你跟着那个张伟坤，想办法弄点什么设备在他身上。晚上7点，沈西带着张伟坤出现了。为了便于老扎克埋伏，我订了大厅的位子。包厢没有了，抱歉。没关系，我介绍一下，这位是我老公齐玉，这位是我从小玩到大的邻居张伟坤。齐总您好，久仰大名。张伟坤伸来一只手，我勉强握了握。一想到那只手摸过沈西，我顿时一根黄瓜丝都吃不下。沈西跟我说了你的情况，正好我们有个供应商是你父亲投资的吧，我大概有些了解。怎么样？最近生意还好吧？我说着话，把菜单推给沈西。张伟坤赶紧介绍了一下自己家的情况，和老 Jack 打听到的差不多。经济环境不行，几个投资都亏损，加上爹慢性病发，必须将生意交给儿子，所以他只好厚着脸皮拜托沈西带他认识一下，将来多多照顾。男的有求于我，女的有挑战要完成，真是拿我当过年的猪一样。简单聊了几句，张伟坤这个人有几分英俊，谈吐也不错，国外留学多年，见识广博，难怪沈西会跟他旧情复燃。对了，公务说话了，初次见面，小西非要我表示一下，快拿出来，这是我在法国。沈西从袋子里拿出一个装酒的匣子，那匣子一看我就知道不对，法国带回来的，不值钱，是我们家老齐的一点心意。沈西接过我的话，把酒递给张伟坤，又意味深长地看了我一眼，那意思像是说93到95全搞定。但是沈西拿错了酒，我让他拿的是一瓶价值20万的红酒，他带来的是一瓶宴会用酒，再来一瓶也不值2000，简直太感谢了，我也有礼物送给二位。张伟坤从包里拿出一只盒子，打开，里面是2个黑珍珠做的胸针，这是我从国外带回来，象征情比金坚，给二位正好，也不贵重。说是不贵重，但仅从尺寸、光泽和圆润度看，一枚的价值至少也要2-3万，一对一模一样的，不止翻倍。这张伟坤下足了血本，就是为了羞辱我。他看我的表情都像在说，你老婆不能白嫖。张伟坤这一伸手，我看见他手腕上戴着一串木头珠子，和他全身西装领带在一起，极不和谐。这手串有点特别呀。我说，还刻了字，水，2个水字。沈西顿时脸红了，凶道，你怎么带这个出来？张伟坤尴尬地说，对不起，我戴习惯了。实不相瞒，这是我回国时沈西送给我的，我一时没想起来今天这个场合，我现在就摘下来。沈西急忙对我说，不是送，是还，这是他妈妈以前给我的，说是后来用不上了，我就寻思还给他，应该是婆婆给未来儿媳妇的传家宝吧。我笑道，你急什么？我也没说什么，吃饭吧，谈谈有什么能合作的。张伟坤明目张胆的示威，说我配不上他张家的儿媳妇，因为这串珠子，接下来的饭吃得有些沉闷。沈西像个做错事的孩子，脸上一点笑容都没有。
也是，偷情的证据明晃晃带在手上，想必是张伟坤急着上位，故意逼他的。饭后，张伟坤自己走了，我和沈西刚到家，老 Jack 就给我打来了电话。张伟坤住在酒店，还会住一阵子，应该是要挨个拜访合作客户，不是什么高档酒店。我满意的挂了电话，写了个早出来，帖子果然更新了。挑战93，和另一个异性一起出现在他面前，完成。挑战94，与另一个异性陪他一起吃晚餐，完成。挑战95，让他为你和另一个异性花一笔不菲的钱，完成。帖子反常的贴出了多张照片，吃饭的餐厅，餐桌上的菜，3只酒杯，甚至还有菜单上的日期。模糊的焦距中有2个男人面对坐着的人影，当然就是我和张伟坤了。一次完成3个挑战，沈西心情很好，做瑜伽时还哼着歌，手牵手1步2步3步4步望着天，看星星1颗2颗3颗4颗连成线，很应景。要我命的挑战，1次2次3次4次向终点。老公，今天手串的事，你真的不生气吗？沈西问。不生气，有什么好生气的？我知道你跟他青梅竹马，他妈想你当儿媳妇，但那都是过去的事了，我又不是小孩子。嘿嘿，沈西笑了。那明天你陪我一起去把这2枚胸针还了吧，我不想收他那么贵重的礼物，感觉很奇怪。所以你把20万的红酒换成了便宜货？对，我也不想送他那么贵重的礼物，没必要。我长叹一口气，那一刹那我真希望自己什么都不知道，那么沈西该是一个多么完美的妻子。当我正遗憾的入神，沈西在论坛回复了我，无需知道我是谁，我很快就会完成所有挑战。我和沈西一早到了张伟坤住的酒店，确实是个很普通的连锁酒店。见到我们来还胸针，张伟坤有些沮丧。沈西说，伟坤，我老公知道我们曾经谈过恋爱，也知道阿姨希望我做她儿媳妇，所以才送给我这串珠子，但那都是过去的事了。我已经嫁给了我老公，我很爱他，所以希望你也尽早找到很爱的人。胸针还给你，你应该比我们更需要。张伟坤说，我明白了，实话告诉你们，我们家现在很困难，我父亲的病需要一大笔费用，而他之前的投资亏损很严重，光是房地产就有好几亿的窟窿。我也是没办法了，才把家里收藏的东西拿来充门面，让齐总看笑话了。我说我会尽力想办法，困难总会过去的。说完我就后悔，我竟然在安慰一个给自己戴绿帽子的人。你妈妈还给过我一个东西，是一个上锁的盒子，但我没要，也没见过。后来阿姨说把东西藏在你老家祖宅的院子地下，有红砖的下面，说我过门的时候当场挖出来给我，比一座金山还值钱。我知道的就这么多，希望能帮到你。张伟坤眼睛一亮，连连感谢。走吧，老公。走吧，我们去喝点东西，我有事想对你说。今天吗？今天不行，我工作有点急事，等我回来吧。哦，对了，今天的事别跟别人说，我不想被人误会。沈西急匆匆走了，夫妻一场，今天是最后一天，早一点晚一点也没那么重要了。我来到和沈西初次见面的咖啡馆，点了当时同款的咖啡，静静等待婚姻的句号。张伟坤出门了，要跟着吗？老 Jack 突然来电问我，他应该是去老宅挖宝了。不用了，你去把设备拿回来吧，别被发现了。我没放设备。我是有大局观，不想给你挖坑。你准备离婚材料吧。我靠着沙发打开手机，又一次翻阅沈西挑战的过程。最初的挑战就像2个情侣之间在恶作剧，中间就变成了2个仇人在互相伤害，最后成了欺骗、谋害、犯罪。一个游戏就能把一个人变成这样吗？我关掉手机，闭上眼睛，时间1分1秒的过去，仿佛一次漫长的会议。沈西终于出现在我眼前，她化了妆，穿着昂贵的套裙，脸上洋溢着得意的笑。她看着我，就像在看亡夫的遗像。要和我谈什么？她端坐在那里，2只迷离的眼睛盯着我。我想好了。我说我们离。电话响了，老 Jack 打来的。掐掉，又打，再掐，再打。我酝酿好的情绪被毁得一塌糊涂，只好走到一边接通。突发状况，张伟坤被抓了。在他回老家后不久，市里派了专车去抓的。我糊涂了。在沈西的挑战即将大功告成，张伟坤和他即将双宿双栖之时，怎么会被抓呢？我失魂落魄地回到座位上，沈西板着脸说，老公，我们要走一趟了，不管别人问你什么，你实话实说就好。我抬眼一望，4个警察走进了咖啡馆，径直朝我们走来。警察反复询问我沈西和张伟坤之间的关系，尤其是早上在酒店，我们和张伟坤之间都谈了什么。我实话实说，我们是去归还黑珍珠胸针礼物的，因为太贵重，超出了可以接受的标准。我没和张伟坤说什么。沈西提起了手串和一个上锁的盒子，都是张伟坤母亲曾经送给沈西的，但我没见过，也从没听沈西说起过。我很快就放了出来，沈西比我迟了4个小时。他神色自如，仿佛从没发生过被警察问话的事。原本和他谈离婚的事也因此搁浅，我非常疲惫，又不敢回家睡觉，只好找个借口到公司躺了会儿。睡醒时，沈西给我发了个消息，我们离婚吧。我的台词被沈西先说了，我很意外，
又不知该不该意外。我赶回家，沈西已经收拾好了行李。老公，这是我最后一次叫你老公了。沈西的脸上不再有得意的表情，取而代之的是一种释然和轻松。谢谢你救了我，娶了我，给了我一个完整的家。为什么？我故作镇定。你知道的，我骗了你。我知道什么？你就是论坛上的那个人吧 ？Love Cat K， 装的挺像，但是加勒比海哪有条件那么好的渔夫，用得起最新款的手机，生日还跟你同一天的。我很尴尬，像是说谎被识破的孩子。既然你都知道了，也省得我解释了，我们约好时间去民政局吧。你等一下，我在脑子快速过了一遍。沈西发现我知道了他在玩黑暗游戏的事，所以认为不可能杀了我，所以干脆主动提离婚跑路。但这跟张伟坤被抓有什么关系呢？在咖啡厅，沈西好像知道警察会来找他，场面很诡异，杀手要放弃杀人跑路，被害人堵在门口不让他走。你这么走了，不继续挑战了？什么？我说，你不还有几个挑战没有完成吗？比如杀了我？杀了你？为什么要杀你？沈西瞪大了眼睛，疑惑地望着我。我也瞪大了眼睛，疑惑地望着他。就是挑战啊！我掏出手机，点开论坛，挑战100，杀了他。正当我要转过屏幕给沈西看时，目光落在了最新的更新上。挑战96，在他面前对另一个异性求爱，已完成。挑战97，让他受到1次重伤，已完成。挑战98，让他永无翻身之日，已完成。我混乱了。我和张伟坤最后一次见面就是在酒店，之后他就走了，在之后就被抓了。什么时候沈西在我面前对他求爱了？什么时候让我受到重伤了？永无翻身之日。看见我凝滞的脸，沈西吐了口气。那个游戏不是对你的。在我勇敢的坚持下，沈西放下了行李箱。我煮了碗面，关掉除了餐桌以外所有的灯。游戏里的他不是我，是张伟坤。沈西要伤害、羞辱、杀死的也是张伟坤，而我也确实在那个游戏里叫另一个异性。我五味杂陈，说不该高兴吧，要死的人不是我，说该高兴吧，老婆的心思又在初恋身上。张伟恒从小就是个变态，他从初中就霸凌我，折磨我。没有人的时候，他逼我跪下和他说话，还拍我的裸照要挟我。但我们两家关系很好，家里人一直想撮合我们，加上张伟坤在人前非常会演戏，我根本摆脱不了他。沈西默默说着过去的事，我一边哄着他，让他以为拿捏了我，一边拼命学习，就是想考上他去不了的学校。后来他出了国，我也终于有了自由。除了逢年过节他回家，几次三番找机会要强暴我。听着听着，我大概明白了，沈西恨张伟坤，恨到要取他的命。但如果只是伤害我，我也不会想让他死。是他家的生意出了事，让我爸妈被判刑坐牢。从那天起，我发誓一定要他全家得到报应。那为什么要用这种漫长的方式？100个挑战，很多是不痛不痒的。因为他，沈西攥着拳头，他对我说，如果不顺从他，他有100种方法折磨我，把我折磨到死。这100个挑战里面有一大半是他一条条念给我听的，还有最后2个挑战。我现在不能告诉你，否则会连累你。你是我老婆，我不会放你走，也不会跟你离婚。老 Jack 的消息亮了起来，离婚材料我已经准备好了，随时可以谈。沈西看了眼屏幕，扑哧一声笑了出来。手机都在笑话你，那是他自作主张，我可没有吩咐过。以后你会知道的，不要问我好吗？你别走，我就不问，我们好好过日子。我和沈西和好如初，按照约定，我绝口不提张伟坤和黑暗游戏的事，但我仍然暗地里让人去查。张伟坤冲回老宅，从地基里挖出一个箱子，没有钥匙，于是他带着箱子想开回市里，路上被警察截了。现场开箱，里面都是白色粉末，量大到刷新本市历史。张伟坤傻了，当场叫冤，说是沈西告诉他的，说是定亲用的传家宝。但沈西说的也是张伟坤的妈准备的，而且没有证据证明沈西碰过箱子。沈西还有当年张母给他发的短信，说给他准备了几箱彩礼。沈西说他刚上大学，不要。箱子的钥匙也在张家被发现，自己家里藏了几年的东西。张伟坤百口莫辩。这箱东西，张伟坤也不知道哪来的，他自己回国才1年多，线索自然查到他爹头上。但他爹一听说家里挖出一箱子东西，当场脑梗死了。从抓到判，只用了2个月，张伟恒就要迎接生命的终点。判决的那天，我主动要求和沈西去看望他的父母。他父亲被判了6年，母亲被判了3年。回家路上，沈西终于哭了，哭的我觉得他平时对我的温柔都是装出来的。有一次，张叔找我爸借仓库放一批货，结果那批货里藏了东西，我爸也因此被张家绑在了一起。张家以此要挟我爸，频繁给他中转，我爸妈越陷越深，担心张家出事，也担心我们家出事连累我，于是他们给自己做了个局，经济犯罪入了狱。被抓之前，我爸把老宅箱子的事告诉了我，说如果张家敢对我不利，就以此让他家全完完。沈西抹了抹眼睛，
接着说，我爸妈被判刑后，家里的工厂仓库全都被拍卖了，和张家的地下生意就断了。而且他们认了最近的监狱，对张家来说也是一颗定心丸。尤其张伟坤喜欢我，想让我嫁进他家，这样就再没有什么隐患。那时我很痛苦，是你挽救了我。我在开车，但我脑子清楚，张家一直在借医疗用品的生意，做伪装运毒的买卖，高位套现，也是为了躲避风声，想做点正常的生意，但能力完全不够。从小在这种环境下长大的张伟恒，残忍、变态，没有人性，以玩弄活人为乐。他从小迷恋沈西，是要彻底得到她。沈西报复他的100个挑战，就从他回国那天开始。我爱你，但我骗了你，而且很可能会连累你，毕竟这是一碰就枪毙的事。那你偷偷报复不就好了，干嘛还发到网上？我想，如果我中途死了，也许还会有人能续上，毕竟那个王八蛋作恶多端。而且这也是挑战99的内容。挑战99让他知道这一切。不，我还有好多问题。我叫道。挑战51，和一个异性接吻，那照片上是谁？是你呀，我们第一次接吻就在车里，你不认识自己的嘴唇吗？那挑战52到54，你也是对我说的。我根本不记得，因为那天你喝多了呀，一上车就睡晕了。那我还想问，但脑子告诉我，后面那些挑战中和异性发生的事都是和我一起做的。主动贴在我身上，展示性感内衣，牵手走在街头，都是和我一起。挑战90你怎么解释？酒店大床，你身后还有个男人，那就是你呀。那是我们度蜜月的酒店，你完事了就睡觉了，头还喜欢蒙在被子里。91呢？面巾纸怎么回事？面巾纸？哦，我们俩的鼻涕，我剥苹果给他吃了。我哑然，也很尴尬。原来他强行要求签婚前协议，是为了出事不连累我。和老婆亲密的举动，我竟然都看不出来是自己。这么多年，你受苦了。车子开进车库，我拉起他的手。沈西为难地看着我说，你不会担心吗？担心我还有另一个挑战。我问，你有吗？当然没有了。不，你有。我掏出手机，打开备忘录。我想想，挑战1，给他做一桌好吃的，要有红烧肘子和咖喱花菜。挑战2，穿上美美的裙子，为他跳一支舞。挑战3，给他生个孩子。挑战4，给他再生个孩子。沈西急忙挡住我，叫道，你这挑战进展的也太快了吧，前面不应该是简单的吗？怎么3就生孩子了，4还要生一个，那后面怎么办啊？后面我随时想到随时写呀。怎么了？你是不是不愿意？我愿意。沈西的脸通红，轻轻在我腿上踢了一脚。